在哪找？医院。新人民医院。啊。等3吧。关上门。不进医院啊。好。走。这你又咳嗽了，你从哪儿过来？你在哪儿呢？我老店来。你老店来，你这会儿你外地口音我都不拉你。干嘛？去过武汉？啊？刚回来。我刚从哪儿回来？我现在去医院了。你干一下。不动，干一下。快点，干一下。你要打110吗？中不中？你打110。打110不打110可能中。对。打110不中。对。打110吗？